家好，我是露露，欢迎收看我的任务生存第56集。你看，我已经砍了这么多的木桶了，还捡了好多的树叶呢。够了够了，其实我现在最重要的应该是收集树苗。哎呀，吃的也不多了。栽树的任务虽然可以刷，但是我还是要栽很多的，不然那么大的沙漠要靠什么来绿化呀？我要把每一种树都栽一点。想想迷你大陆有几种树呀？有红杉树、果树、白杨树、松树、桃花树，不知道竹子算不算树啊？蒙眼星的真木和无叶真木在地球上应该是栽不活的吧？还有什么？啊，星光孢子算不算树呀？栽这个树的代价可就大了。嘿，打劫，把肉交出来！哎呀，还给了我羊毛呢。这片树林好大呀，应该能得到不少的树苗。就是这个金斧子估计用得有点快。哎呀，狼！嘿，把软皮革交出来！哎呀，还自动送上门来了。沙囊还是挺好的，有两个软皮革呢。哎呀，金斧子简直太好用了。哎，我走到哪里来了？这里好熟悉啊，前面不就是桃花林了吗？前面还有好多大肥羊啊，这下不愁吃的啦。你看看这个羊群，简直就像是养的一样，太多了，我都杀出成就来了。不过我用了点燃的剑，没有办法做生羊腿的任务了，无所谓啦，1000块生羊腿也没有多难，是吧？桃花林就在前面了，希望这一次能找到水稻。上次推雪莉奶奶推了半天才推进屋里去的，就是因为没有米饭。如果能找到的话，推另一个上门老爷爷可就容易多了。这个小花堆好漂亮，也要弄点回去。哎呀呀呀，我说什么来着？但是只有这么4颗吗？5个水稻，4个种子，一共才9个，好少啊，但总比没有的强吧。呀，还有蜂窝，上次因为没地方放都没有带回家呢，这一次再怎么着也不能错过了。3个碎片才能合一个蜂窝呢，我得再找一点才行。呀，2个，咦，去哪儿了？掉哪儿去了？讨厌，白射了。还有一个呢？哇，原来掉在这里，刚好。现在已经有一个蜂巢了。小猪猪，小羊，还有小鸡，好多吃的呀。其实在竹林里安家也挺好的。好多小鸡呀，它正在开会嘛。哎呀，还有一只孤独的熊大。我并不打算把它带回家，因为这货被驯服之后，除了卖萌，就只剩下要吃的这一件事了。我现在一根竹子都没有，真心养不起呀。等有空了，给它造个舒适的环境，再用变暖枪把它带回去。天快黑了，背包也快满了，我该回去了。但是地图上的2个蓝色小房子，哪个才是我的飞行器呀？哎，估计又得找半天了。找到之后我就得回去了，然后去站几天刷怪塔，准备准备要去蒙眼星了。去蒙眼星干什么呢？当然是捡星光孢子盖房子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我的朋友别忘了关注、评论、收藏加点赞喽，拜拜，我们下期再见。